本期话题，吃大蒜有什么好处？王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首先它是具有杀菌、消炎、抗病毒，还有消肿降脂，这是它基本功效。对各种就是说各种病外感性疾病，包括你说胃肠或者病原性微生物，它都具有较好的杀灭作用。它就是还具有了就是说较好的调脂，改善消化系统。那么调脂系统呢，就是说它就有降脂，对心脑血管疾病、慢性疾病，包括三高，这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植物，也可以当成药物的预防。它还能够提高一些抵抗力，它具有较好的抗癌，特别是大蒜对胃癌的抗癌作用是非常认可的或者公认的，所以经常使用大蒜可以降低胃癌的发病率。